山松雪楼中午12:10开始下起冰线，因为夹带雨水，冰线下至地面即融化。林务局在此呼吁而上山的民众需注意，连日的豪雨造成土石松动，会有土石流或一些崩塌，然后游客需注意安全，而且山上低温寒冷，务必请加强御寒。